期节目中，我们为您介绍了2017年的 Outback 和 Legacy。如果你喜欢小型 SUV 或小型的轿车的话呢 ，Forester 和 Impreza 会是一个很好的选择。在这一期节目中，我们会为您介绍2017年的 Forester 和 Impreza， 我们一起来看看。Forester 上一次主要升级是2014年的车型，2017年是第4个年头了，因为 Subaru 通常是5年一个主要升级。在第4个年头 ，Subaru 通常会进行比较大的小改进，给一个设计周期的后2年带来足够的新意。2017年的 Forester 提供8种不同车身颜色供选择。配套的内饰颜色有6种。既然是比较大的小改进，除了颜色之外呢，2017年的 Forester 还有很多变化，比如车子的前脸、后尾灯和轮毂。新的 Forester 采用了更厚的车门玻璃，在发动机后面的防火墙和车轮颈使用更多隔音材料。这些改进使得今年的 Forester 比往年更安静。跟 Outback 和 Legacy 一样，今年的 Forester 呢也新增了一个倒车自动刹车的选项。就是在这个后保险杠里面呢，有4个超声波声呐传感器，探测后面的物体。这样可以自动刹车，避免倒车事故。还有呢，今年的 Forester Eyesight 呢更新了摄像头，就是可以看得更宽、更远。除了新的安全特性，2017年的 Forester 改进了转向和悬挂系统，从而取得更好的操控性。另外，在有 Eyesight 的涡轮增压车型 Forester XT 上面都有扭矩矢量系统，这个系统使得转向更清晰干净。2017年的 Forester 不但更好看，也更舒适，更多驾驶乐趣。非常想为您介绍另一款新车，就是2017年的 Impreza。17年的 Impreza 呢是根据 Subaru 的最新 Subaru Global Platform 重新设计。这款新车呢还没有走入生产线，预计会在今年后些时候呢出现在各大的车行展示厅。那这款最新的车有什么可以期待的地方呢？我们今天一起来看一下。经过几十年的技术和经验的积累， Subaru 下一代汽车将使用一个新的 Subaru Global Platform ，Subaru 全球底盘。这个新底盘同水平对置发动机、对称全轮驱动和 Eyesight 技术一起构成下一代 Subaru 驱车的基础。用富士重工总裁 Yasuyuki Yoshinaga 的话说
Subaru 全球底盘把 Subaru 汽车技术推到新高度，标记着向乐趣和安全，Subaru 提供客户的价值又进了一步。新的底盘刚性增加了70%到100%，意味着传导到座位和方向盘的震动会减少。新底盘吸收撞击能量的能力增加了40%，意味着更好的安全性。新底盘更降低重心，并显著降低车身侧滚，这意味着更好的操控和转弯体验。2017年的 Impreza 是在这个底盘上设计的第一辆车。据报道，2017年的 Impreza 会比2016年版稍长稍宽矮一点点，改进的发动机比目前版本增加4马力的输出。观众朋友，在这一期节目中呢，我们为您介绍了 Subaru 2017年的 Forester 的种种改进。如果你在考虑买小的 SUV 的时候呢， Forester 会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。我们还为您介绍了将要上市的2017年全新的 Impreza， 我们也非常的期待。感谢观众朋友您的收看和 Serramonte Subaru 对我们这一次拍摄的支持，再见。